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i friends, and welcome to today's reading from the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I'm Kirsten Holmberg, and I titled our reading, Abundance Meets Need. School cafeterias, like large catering businesses, often prepare more food than is consumed simply because they can't perfectly predict the need, and leftover food goes to waste. Yet there are many students who don't have enough food to eat at home and who go hungry on weekends. One U.S. school district partnered with a local nonprofit to find a solution. They packaged leftovers to send home with students and simultaneously addressed the problems of both food waste and hunger. While most people wouldn't look at an abundance of money as a problem the way we do with wasted food, the principle behind the school project is the same as what Paul suggests in his letter to the Corinthians. He knew the churches in Macedonia were experiencing hardship, so he asked the church in Corinth to use their plenty to supply what they needed. His objective was to bring equality among the churches, so none had too much while others were suffering. Paul didn't want the Corinthian believers to be impoverished by their giving, but to empathize with and be generous to the Macedonians, recognizing that at some point in the future, they too were likely to need similar help. When we see others in need, let's evaluate whether we might have something to share. Our giving, however large or small, will never be a waste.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2 Corinthians chapter 8, verses 13 through 15. Our desire is not that others might be relieved while you are hard-pressed, but that there might be equality. At the present time, your plenty will supply what they need, so that in turn their plenty will supply what you need. The goal is equality, as it is written, the one who gathered much did not have too much, and the one who gathered little did not have too little. Let's pray. Heavenly Father, please awaken us to the needs of others so that we might give of the resources you've given us. When we're in need, help us to trust you to provide through those who also love you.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哥林多后书第八章的13到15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以富余补不足，以富余补不足。学校的食堂与很多大型餐饮业一样，往往因无法预测需求量而准备过多的食物，剩余的饭菜最终都被扔掉，
造成浪费。然而有许多贫困学生的家庭三餐不继，到了周末更得忍饥挨饿。因此美国有一间学校与当地的非营利组织合作，共商解决方案，他们妥善包装剩余的食物，让有需要的学生带回家，同时解决了浪费食物和学生挨饿的问题。过多的食物造成浪费的确是要解决的问题，但多数人都不会把富余的钱财视为问题。其实学校这项计划背后的原则与保罗对哥林多教会的建议是一样的。保罗知道耶路撒冷众教会当时贫穷缺乏，所以他请求哥林多的教会能以自己的富裕来补他们的不足。保罗这么做的目的是要使各教会之间保持均衡，避免一些教会捉襟见肘，而一些教会则绰绰有余。保罗并非要让哥林多的信徒因捐助别人而变得贫穷，而是希望他们能同理耶路撒冷教会的困境，并慷慨相助。也许在未来的某个时刻，哥林多的信徒也会需要类似的援助。当我们看到别人有需要的时候，不妨想想自己有什么能分享，无论我们付出多少，都绝不会是浪费的。上帝曾经如何的透过他人或是团体供应您的需要呢？您要如何同样的以慷慨待人呢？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恳求天父帮助我们能够留意别人的需要，乐意与人分享父所赐的一切。恳求父让我们在有困难的时候能够相信父能够借着那些爱你的人来供应我们的需要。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哥林多后书第八章的13-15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以富余补不足。圣经说，我原不是要别人轻省你们受累，乃是要均平，就是要你们的富足现在可以补他们的不足，使他们的富足将来也可以补你们的不足，这就均平了。如经上所记，多收的也没有余，少收的也没有缺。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哥林多后书第八章第九章讲的都是爱心的捐献。在第八章的一开始，保罗就称赞马其顿的教会，他们是如何的乐于捐款帮助人，可以成为哥林多人的榜样。马其顿是一个很大的地区啊，马其顿的众教会至少也包括了腓立比教会还有帖撒罗尼迦等等的教会。保罗对哥林多的教会说，弟兄们，我把神赐给马其顿众教会的恩告诉你们。神赐给马其顿众教会的恩典是什么恩典呢？就是为神工作的需要，乐意
奉献的心意。可见奉献是一个机会，助人也是一个机会，特别是乐意奉献的心意，属天不属地。可见愿意为神的圣功奉献的，它不是个人的伟大，而是神的施恩。能有机会为主的工作奉献钱财，这个不是亏损，倒是神的恩典。特别是马其顿众教会，他们在试炼当中，也在穷乏的时候，他们依然乐意奉献，不会因为自己可能也有困难，可能将来还有更大的困难，先为自己留点老本吧。没有，他们乐意奉献。所以人们常常以为自己在平安的时候才有责任奉献钱财来帮助别人，但是从马其顿众教会所留下的榜样给我们看见，这种观念是错的。奉献钱财帮助人，这是我们经常要学习的功课。我们都知道马其顿的教会，使徒保罗第一间建立的就是腓立比教会。从腓立比书我们知道，这间教会它并不是很富有，就如腓立比书四章的十九节所说的，我的神必照他荣耀的丰富，在基督耶稣里使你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保罗之所以会写这些话，表示腓立比的教会他们并不是很富有，而他们在一切所需用的事上还需要常常的仰赖神。可是他们奉献的时候，那个力量是大的，因为有爱就有力量，所以他们心甘情愿的乐意捐助其他教会的需要。这一次他们捐助的对象是耶路撒冷的教会。至于他们捐助的态度，使徒保罗可以为他们做见证说，他们不但是尽力奉献，甚至还过了他们的力量。这种过了自己的能力奉献的信心呢，真是很伟大的。因为他们过了力量，所以他们在现实生活上立刻就要面临艰难的局面。如果没有信靠神的心，不怕为主牺牲，就不可能有这样的奉献。不但是如此，他们呢，把奉献钱财作为别的圣徒使用，看作是一项很难得的权利。所以他们对于可以奉献给别人，他们再三的请求保罗说，一定要准许他们在这供给圣徒的恩情上有份。那么他们如何能够做到呢？保罗说，因为他们所做的不但是照我们所想望的，更照着神的旨意，先把自己献给主，又归附了我们。这就是为什么马其顿的信徒能够这样的奉献，因为他们是先把自己献给了主，他们过的是一个真正的完全奉献的生活。那么一切所求所想的也都是为着主的利益，他们体贴耶稣基督的心肠，所以当他们看到别的圣徒有需要的时候，就可以尽力的，也愿意尽力的帮助他们。他们是一个真正奉献的人，是个乐意奉献钱财的人，那必然也是甘心的把钱财归给神使用的教会。使徒保罗提到马其顿教会的好榜样之后，就勉励哥林多人也应该在这个事件上像他们那样的热心。另外一方面，保罗并不是勉强哥林多人学习马其顿人，因为甘心乐意的奉献绝对不是跟别人比赛争胜的奉献，所以要他们按着自己所有的，不是按着自己所没有的来奉献，并且要他们效法基督耶稣舍己的榜样，勉励哥林多的人要为别人的需要肯舍弃。我们都知道哥林多教会的基督徒，神给他们的恩赐特别的丰富，所以在第八章的第七节，保罗说，你们既然在信心、口才、知识、热心和待我们的爱心上都格外显出满足来，就当在这词汇的事上也格外显出满足来。保罗的意思是说，哥林多人既然在
别的恩赐上很长进，那么他们在乐捐的事情上也应该有同样的长进，同样的表现。如果他们为着追求知识、口才这些个事情上肯花钱、花时间，又在款待神的仆人方面也显得慷慨热心，那么就应该在这个帮助远方的缺乏的圣徒上，就是远方的耶路撒冷教会的信徒，在他们的缺乏上也肯捐献，显出热心。其实最考验人的是人的爱心，这些不是只是接近我们的人中间表现我们的慷慨，更重要的是对远方无力报答我们的弟兄姐妹显出我们乐意的奉献。保罗劝勉哥林多人在奉献的事情上面不要落后，要赶上马其顿的众教会，但他不愿意让哥林多人有一种被人命令而不得不做的感觉。当然因为奉献是需要甘心的，甘心祭神才悦纳，不甘心的神不会悦纳。而且保罗也不是把马其顿人的爱心和哥林多人的爱心做一个比较，保罗只是希望哥林多人的爱心是要实在的，实实在在的。接着保罗就提到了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我们的主在天上是富足的，他是万王之王，但是他来到地上为着我们，他成为贫穷，包括了物质和属灵方面。按照属灵方面来说，我们的主原来是与至高的神同等，却是愿意舍弃天上的荣耀，成为人的样式，成为贫穷。所以按照物质方面来说，他不但是为我们成为人，而且在人当中他还是一个贫穷的人。主耶稣在马太福音第八章的20节说，狐狸有洞，天空的飞鸟有窝，人子没有正头的地方。那主的贫穷使我们人，我们这些人在这两方面，就是物质方面在属灵方面，都因着耶稣基督我们成为富足。使徒保罗在这里是特别借着基督耶稣为我们舍弃的榜样，提醒哥林多人，我们也有责任在物质上为别人舍弃，使别人得着福音的好处。接着保罗再一次地说，捐献一定要出于乐意，甘心情愿的奉献才是神所悦纳的。那怎样才能够甘心的奉献呢？就是照着他所有的，不是照着他所无的。那么什么是照着他所有的呢？意思是照着他自己所预料会有的甘心乐意的奉献，而不是照着他所没有的财力勉强答应超出他能力所能奉献的。相信我们读圣经的人都知道，哥林多的教会和马其顿的教会，他们在灵性上是不太一样的。哥林多的教会他们也有这个心意要帮助耶路撒冷的教会，这个心意已经有1年了，只是到了现在还没有完成。这就表明他们中间总是有一些人有一些为难，所以保罗说要照着你所有的，而不是照着你所没有的。那么耶路撒冷教会的信徒有缺乏了，为什么要哥林多的信徒为他们捐献呢？这个对马其顿的众教会来说这是不用解释的，但是哥林多教会的人他们的心肠比较狭窄一点，连保罗自己也没有接受他们的攻击。保罗在那里传道的时候，他自己是手支帐篷，供给自己也供给同工的需要，他没有接受哥林多教会的攻击。可惜的是哥林多人到现在却不能够在爱心的奉献上有所学习，所以保罗才尽力地向他们讲解，我们基督徒在财务在需要上是有互相帮助的责任，而这个原是神的本意。在旧约的历史当中已经蕴藏着
这一方面的教训了。保罗说，我原不是要别人轻省，你们受累，意思是说，我不是要叫别人不必负担那么多在物质方面的责任，而是只要你们为别人的需要来受累。保罗把旧约以色列人收取玛纳的规则引用在基督徒们在钱财上的奉献。在第八章的十五节，我们读过的经文上说，多收的也没有余，少收的也没有缺。这个背景说的就是以色列人他们在旷野的时候每天要收取玛纳，他们多收的也没有少，少收的也没有缺。如果自己多收了，超过了自己的饭量，那么到了第二天，那个玛纳就会生虫发臭。所以这一句多收的没有余，少收的也没有缺，这是我们的神牧养我们的原则。不要妄想发财，也不用害怕饿死，只要凭着信心倚靠神，就能够过安息而且是快乐的生活。不过重点还是，我们基督徒若是在凡事上愿意让圣灵有主权来带领我们、教导我们，那么我们在家庭中或者是在教会当中就根本不必用人工去分配。就像旷野中的以色列人，他们收取玛纳的时候，那个年轻力壮的肯定收取的会过量，那么年老体弱的可能不足，但是只要是肯彼此帮补，结果一定是皆大欢喜。所以在爱中倚靠神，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过着安息而快乐的生活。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求你怜悯我们，因为你已经怜悯我们，你一定会帮助我们，使我们的心里满了你自己。因为爱，我们愿意照着你的旨意照顾那些不足的，也因着爱你，我们也愿意接受别人的帮助。感谢主教导我们，又带领我们有这许多的经历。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愿意甘心乐意的奉献，我们的主一定会给我们机会，让我们显出爱心，显出爱主的心，显出我们里面充满了主的怜悯。若这真是我们的心愿，主必定会赐福，使我们成为使人蒙福，也使自己大得福气的人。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Say it is well,
It is well with my soul.